其实他们也就是这个时候很要面子，有点自以为是。如果你能够在他们为数不多的情商低的时候包容一下他们，你也就从个性上真正的制服了双子座。你有订阅你有新闻的 YouTube 了吗？快来按赞分享，并且打开你的小铃铛哦。到底要以不变应万变，还是要比他多变？制服双子座的爱情方法就是这些了。说到双子座和双子座的爱情，让我忍不住想到金庸笔下的经典人物韦小宝。我不知道韦小宝的生日，而且他是小说中的虚拟人物，但是这个形象在大家的心中实在太鲜明了。他的个性圆滑，脑筋动得很快，有人评价他笑傲于朝堂，玩弄于江湖，也有不少人羡慕他的艳福不浅，绝对称得上是双子座的上乘代表人物。双子座确实是一个看起来简单但其实还蛮复杂的星座哦。不少人说他们人格分裂，有人喜欢也有人避而远之。双子座本人呢，我相信也是感觉到自己的自我矛盾啦。像这样艳福不小又鬼灵精怪的双子座，要怎么收服他们的心呢？我们下面从互动、安全感、目标、内心、个性五个角度来帮你全方位的剖析双子座。想要在双子座心中站稳重要的位置，就要让你跟着我来一起了解从心所欲而不逾矩的双子座。双子座本身对身边的各种人事物充满了好奇心，他们忍不住就会想东想西，看到什么也会想要尝试看看。不过我们一般人过生活啊，身边哪有那么多好玩的事情呢？所以咯，双子座也总是会感觉到无聊，就算身边有很多事情要忙，心里总是有一种无聊啊、好无趣啊这样的疲乏感。如果你拥有与众不同的气质，会有一些很特别或者说很专精的专业，你活动的范围又跟它很不一样，那么你就能抓住双子座的注意力了。毕竟能让双子座感觉精神百倍的人，就是让他感觉有趣的人。年轻的双子座喜欢幽默风趣的，有一些社会经验的双子座呢，更喜欢看到你现在的自己在舞台上闪闪发光的样子，你的能力和魅力就能让他觉得你是一个开采不完的宝藏，越相处越有趣呢。这就是制住双子座的爱情方法，第一，创造新鲜感，让他们感觉有趣。制住双子座的爱情方法二呢，就是给他安全感。每个人要的安全感不一样，双子座要的安全感很简单，只有两种，一是观念上被认同，二呢是金钱上没有纷争。双子座很容易被认为是没有原则的墙头草，但他们总是保持着灵活的态度啊。这样真正的原因呢，是来自他们总觉得很多资源不动脑不动手那是拿不到的啊。为了拿到他们想要的资源，他们私底下真的是绞尽脑汁，细细的盘算了不少呢。如果在这个时候你的想法跟他不一样，甚至你对他根本不认同，他会认为哦，你一点都不了解他的用心良苦。如果你能够排除众议，认同他的观念，在金钱上呢跟他互相配合，那么双子座就会任劳任怨，勤奋努力的为你们的未来打拼。虽然说双子座某些方面很会精打细算，如果你进一步的与他们相处，你会发现双子座根本就是天真的要死，他们那些想法东一下西一下，有一些不切实际，过于理想化。人生对他们来说好像不用做准备，也不用考虑后果，好玩就好。这会让很多人感觉怕怕的，怕跟着双子座这样一路玩下去，连生活品质啊、个人未来的规划都葬送进去了。但是呢，其实这也是他们可爱的地方哦。毕竟遇到挫折还能保持热血，看到困难呢还能让自己多一点选择乐观，都来自于他们的这一股浪漫情怀。这就是制住双子座的第三个爱情方法，支持他们的天马行空。而第四个方法呢，请听他们的倾诉。不得不说，双子座通常想要倾诉的对象不是自己的另一半，而是他自己的朋友哦。这里要小小吐槽一下双子座了，他们对朋友实在是太好了，他们对家人呢就会比较唠叨，甚至有一点苛刻，而对另外一半呢有一点随心所欲哦。在外面习惯八面玲珑的他，回到家就会想要关掉天线做自己，
家人啊、情人啊，也就不知不觉地成为他们的情绪垃圾桶咯。前面说，他们对朋友会用倾诉的方式来抒发自己的情绪，但是回到家，他们就不讲究方法了，他们的言辞开始霸道起来，严重的时候呢，可能会变成像命令一样的语言。他们霸道式的脆弱，说实在的，很好理解，但很难接受。如果你能从他的霸道中感受到他对你的需要，恭喜你，双子座会深深的认定你对他的爱是认真的。说完双子座的霸道，也就不得不说说双子座的幼稚了，这也是灵活性很高的他们唯一无法控制自己的部分。人越多的地方越幼稚，比如说呢，是在公共场合啊，在朋友的家里啊，在公司，在路上，他们说话不知不觉就变得容易意气用事，咄咄逼人，那些说话的技巧啊，情商的应用啊，都不见了。这也就是为什么跟双子座谈过恋爱的人，多少在大庭广众之下跟他们有过争执。其实他们也就是这个时候很要面子，有点自以为是。如果你能够在他们为数不多的情商低的时候包容一下他们，你也就从个性上真正的制服了双子座，让他们对你从心底产生归属感。以上的五种方法，其实老师就是提供了五个角度让大家理解如何和一个人相处、互动、互相取得对方的信任。当你获得对方的尊重和信任，你才有权利进入他的生活，干涉他的人生。反过来说，你能不能接受一个人，也是一样的道理哦。祝你幸福喽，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